上来了。这点重量对于我来说根本不算。为什么不算呢？你像我这样，拉吧，真的不累。嘴就干了，身为近视人员的烦恼。这时候就会有人问：你现在这到底怎么戴？怎么能做到像齐哥一样顺畅？练出来的呀，练了十多年了，对吧？哪天早上我要花太多时间在一些练上，那我就都迟到了。所以要练就一身绝技，就是快速戴隐形眼镜。嗯，好了。来了，过来，没事，不洗澡，哎呀。行，没问题，就这么着。哥，我感觉一天考试多好，刚下完雪不下了，多好。每次去上海考试都下着雨，多好运吧，不多说了，言多必失啊。没电。바보같이아쉬운마른노래가하늘에닿기를눈물속에밤새운내기도가마음에닿기를어렸어내가이럴줄은몰랐어당연한거라그땐생각했었어내게남겨준미소가아직도이가슴속에남아있어솔직히난아직은받는사랑이필요한거봐홀로남은시간이길어질수록두렵고그래그때가그립고너무보고싶고그래 I miss you so much 이제서야느껴우리공간 I miss you so much 이렇게눈물이나는데왜난몰랐을까 So beautiful, beautiful 그누구보다아름다운너니까아프지마울지마하려는노래가